得知，这名妇女的两个孩子被困在起火的房间。随后，消防官兵立即采取灭火与救人同步推进的战术。一组人员铺设水带干线，运用水枪进行扑火。同时，一位附近的居民发现了被困孩子，两个孩子正蹲在七楼一住户的雨棚上，往一动不动。不要看下面啊，看叔叔这边啊，没事没事的，马上过去了。大约15分钟后，大火被熄灭，消防员立即找到被困孩子的位置，并破拆防盗网进行营救。来，慢慢来，慢慢来，不要衣服了，别动啊，别动。最终，被困的两个孩子被成功营救。据了解，被困的两个14岁，弟弟7岁，早上他们的家人在煤气灶上包东西后外出办事，将他们留在家中。火灾发生后，火势和浓烟蔓延极快，姐弟无法从大门逃出，急中生智，运用了平时学到的消防逃生知识，用湿毛巾捂住口鼻。